今天想跟您请教一下，最近新闻一直在报道这个李克强逝世，甚至还透露出大陆有66名高官密集的吊诡病人，您怎么看这则新闻呢？我觉得这个就是捕风捉影啊，就人讲看一下生一个囝。当然了，你可以怀疑啊，这被怀疑很正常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最近中共的连续两个高官落马嘛，一个是外交部长秦刚，一个是国防部长李尚福嘛。但整体来讲呢，这种捕风捉影，它主要就是说，